少安，你仔细看看。这边把这个髻往左一点，你这梳的还是歪的，这个髻就是应该往左边一点，都歪了。你仔细看看，你是不是看不清啊？雪芝，你过去梳。是。此冠寓意高洁，愿我三哥永葆初心，光风霁月，一心向正。此带千平安扣是我亲手缝上去的，愿我三哥余生平顺，无灾无病，再没坎坷。此衣是洛秋阁连日赶制而成，你看这上面的祥云寓意着吉祥成瑞，愿我三哥科举高中，前程似锦，仕途通达。情难捕捉，惊鸿一抹。三哥，敬堂一开，往后我们便是真正的一家人了。怕错过，怕犯错，怕海棠看了有我，原来爱越在意越不敢说。捐度敬仪，取进呈素，入祠。家先祖在上，今有三十六代孙，二房林氏嫡长子罗慎远，请入敬堂，恭天入普，敬拜。都化作寻常岁月，勾勒世间多繁华，红尘绕屋檐，青丝交换白霜，半生一想。请族谱长问余年乱嬉笑，对我归途云卷人数都已生光，空留一行到梦乡。三十六代孙，二房林氏嫡长子罗慎远，敬拜先祖。恩为先祖，不孝孙罗慎远今入敬堂，主福入谱，百拜。最空一缕浪长问余年乱嬉笑，对我归途云卷云舒都已生光，空留一行已成。
慎远，你既入了族谱，便名正言顺的是我罗家子孙了。从今往后，你要以光耀我罗家门庭为己任，慎言慎行，不可辱没我罗家门楣，不可做出有辱罗家颜面声誉之事。你记住了吗？父亲训诫，慎远谨记。